好，讲到了关税哦，其实现在石破茂也是很头疼啊，因为他自己本身在日本的民调或者支持度好像也有一丝下滑哦。现在目前日美的关税谈判，石破茂希望能够跟川普直接对话。那看起来呢，现在这个参议院的选举失利之后，石破茂打算在选后在记者会提到说，最快在8月1号呢，川普政府会对日本寄出25%的对的关税，他希望能够赶紧跟川普来进行直接的对话。之前他是说不急啦，现在看起来可能因为选举来自这个日本国内的压力已经到了，所以他要赶快来这个找川普谈一谈啊。那他讲法呢，日本正面对到美国的关税、物价高涨这些艰难的情况哦，所以最重要的是不能让国政陷入停滞，执政党要担起责任，要坚定不移的履行下去哦。那还有呢，这个日本国民对于石破政权说 no， 这看起来这个报道的确是这个石破茂的危机哦。他们说这个石破茂的责任论现在已经浮上了台面，这是继去年众院大选之后石破茂的2连败，上次还可以说是内阁刚成立罪不在我，但是如今呢，石破内阁上路10个月，仍然没有办法换回民意哦，所以民众不买单，这样石破茂还能够坚持多久呢？许多日本的选民还讲说不知道石破茂该如何担责，他应该要辞职。目前他的支持率已经跌到了20.8%的新低哦。以日本政坛的惯例呢，30%以下就算是危险水域了，跌破20%就是下台的水域啊。因为现在日本的民粹主义反倒是崛起了。根据 CNN 的报道，现在新兴的右翼政党参政党以日本优先的这样的竞选口号，那主张说要限制外国居民的数量啊，移民的福利啊，而且要让规划日本更加困难。在选举之后呢，大获全胜，赢得了14个席位。所以看起来日本自己本身的内政也因着有这个川普的关税影响，然后让石破茂好像做的有点绑手绑脚，民意支持度有点下滑。那再来看到了贝森特提到了跟中国大陆之间目前的关税呢，他说不会为了要达成交易协议而仓促行事。他说我们川普政府更关心的是贸易协定的质量而不是时间的限制但是呢，他同一时间又讲出来说，下一轮中美的贸易谈判可能会涉及中国去买了俄罗斯跟伊朗的石油这可能要被征2级关税，会高达100%就开始又要放狠话啦。还有呢，他放完狠话又说，可是我们跟中国的贸易谈判还是进展得很良好的那但是呢，希望能够讨论一下产能过剩的问题。他说因为中国制造的商品占全球出口的30%，这个数字呢并没有因为关税战而减少，而大量的涌向了欧盟、加拿大跟澳洲国家。那这不是也是理所当然吗？就是因为你美国关税高，所以现在其他国家就当然跟这个中国大陆的贸易往来更多了，所以感觉上面好像就是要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就是说你种种的不是，所以跟你谈判的时候要拿来拿捏中国大陆，但有办法吗？中国大陆是奉陪到底啊。我们看一下这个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提到了，就是到底川习会有没有谱？你看到这个美国不断的这样正也放话，反也放话但是呢，中国大陆的态度稳当当的在应对着你。元首外交对中美关系的发挥是不可取代的。那但是呢，关于记者问到有没有川习会，他说这个目前没有提供可以提供的讯息所以中国大陆还是冷冷的应对那对于欧洲来说的话，中国大陆现在强硬对待这个川普的关税对欧洲同样也是采取不退让的方式那现在看到了，现在包含了欧洲理事会的主席科斯塔以及这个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也即将要在本周4访问中国大陆了。那是不是也是要讨论一些高敏感的议题呢？将要举行中欧领导人的会晤，所以现在恐怕也要看一看中欧接下来谈的状况是如何。我们先来问一下赖老师怎么看？我觉得中欧的问题因为目前的安排已经很明确了这是纪念50周年建交，本来应该在布鲁塞尔办，但是布鲁塞尔要求说中国大陆破格破例习近平去一趟，中国大陆认为没有这个道理，因为过去以来都是总理去嘛，而不是国家主席。但是如果在北京办的话，通常都是习近平会会见这些人
所以大陆坚持按照外交惯例走，那结果就他们到北京来了。那到北京来，目前看起来，双方的氛围并不太好。那我觉得大陆会完全遵守外交礼仪走过场。习近平看起来就是会见一下，就是说他是东道主，那就会见这2位欧洲的代表，然后跟他们谈一谈，讲一讲中国的主张、中国的想法、中国的立场。对，接着就交由国务院的总理李强去跟他们讲的啊。那双方能够达成什么协议，其实我是不抱任何期望，双方能够坦率的，也一定会是坦率的、建设性的，不要破裂就好。你讲你的，我讲我的，你讲的我听到了，我讲的你听到了，这样就可以了。那至少大家不要撕破脸，我觉得好来好往。他们既然要飞到北京来，我想撕破脸的可能性就不大了。但是大陆这边让步的可能性是0，我觉得根本不可能。那除非你欧盟他真的要走自己的路，但是欧盟看起来也不可能走自己的路了。欧盟永远会追随美国走，所以他等于是都在期待的美国的关爱的眼神。那他等于是打中国牌，要来看看美国的眼神。可是他之前的中国牌也打坏了，因为他原本是打投名状，就是用打中国来讨好美国。那这个部分川普就不买单嘛，一样，本来是20%的关税增加到30%，那这个就让你欧盟很难看了。我打了中国，你还跟我增加10%的关税，这简直变成欧盟里外不是人了。那现在欧盟的问题是他自己咎由自取，那美国怎么处理呢？我觉得美国的贝森特用威胁的方法来对付中国是找错对象，用错方法。为什么？因为中国人千万你不要威胁他，因为不信邪不信鬼是中国共产党的特质。以前在对日抗战结束，内战刚结束，1950年麦克阿瑟说他要越过鸭绿江、图们江，要直接打北京。中国大陆的这个朝鲜战争就是抗美援朝，跟美国打得平手。美国的武力装备那么强，中国大陆也没在怕，也就是我没有看到红军或是叫做解放军有在怕外国人的。所以美国跟中国打，美国的武力这么强，美国没有打赢。然后苏联有核武弹苏联还是老大哥然后跟俄罗斯在珍宝岛打了一仗，俄罗斯没打赢。俄罗斯就苏联、英国、美国支持印度去跟中国打，然后印度有了他们的武器装备，结果中印这个反击战，印度被打得落荒而逃。就是说中国大陆的共产党对外面的战争，我没看过他们有怕过所以我个人是认为，你美国你用威胁的手段来对付中国大陆，说你要课100%的2级关税，你试看看，那就是奉陪到底了。好，岳老师。我觉得聊一聊石破茂大家要了解石破茂目前的情况来讲的话呢，其实我觉得石破茂面对这个美国关税问题表现得还算不错然后呢，他自己也讲了，说是不希望被美国小瞧了，但是美国对于日本的进行的压迫的话，我实在是不太懂就是石破茂本身担任这个首相从一开始就很不顺遂然后竞选了这个首相呢多次也没有办法得到这个预期的效果。那其实大家要注意日本是一个内阁制的国家满意不满意的话呢不重要，重要的是这个自民党跟公民党联合起来没有办法过多数的话呢，那么他们现在英文叫 hung government， 就是说他们可以继续要组织一个党。其实在欧洲这是很普通的事情，就是你要经过内部的协商以后呢，要达到多数的议员里面的支持，就可以推出来里面最大党的这个党魁要做这个首相那么日本的这个内阁制的国家的话，这个是石破茂主要原因，就是说认为说目前有很多事情他要坚持为了国家多做一点事情。那大家会觉得说石破茂不好的情况下，那我觉得换了谁呢？比如说那个高市早苗的话他是一个亲美派的话，那对于这个关税问题有用吗？我觉得日美之间的关税问题根本就不是谁会不会谈判的问题，日美关税的问题基本上就是美国吃定了日本，就这么简单而且专门挑他日本，一个是汽车，一个稻米，然后来做这种事情。
所以说呢，日本在表现的时候呢，但是我觉得日本非常有可能转变成他一个比较民粹思想的极右派，这是很容易发生的。因为我的印象当中，日本就非常讨厌外国人了。日本讨厌外国人态度跟这个大陆的刚好相反。日本讨厌外国人是表面上跟外国人来往，但是实际上的话呢，就是想要。就是日本对外国人这不是很欢迎的啦，这对于美国的汽车什么的，基本上我们都知道理由就是嫌美国车不好但是对美国人又不敢直接这样讲。那我觉得这边讲到贝森特跟欧洲的关系我跟大家讲一个重要的观点，让大家清楚了解。在这个世界当中的强国只有3国，就是中国、美国、俄罗斯然后呢，这个川普的原则呢，他也认定是这3国，所以这3国的话呢可以例外。他表现的态度也一样，那他有几项原则，2项原则，一个就是这个极限施压你要谈关税的话呢，就把你压到你自己觉得你不能容忍。另外的话呢，川普有一个特色，叫做遇强则弱，遇弱则强。好了，那么我在当中讲其实欧洲并不弱，但是呢，很遗憾的，它被划在弱的当中。所以欧洲不管怎么表现，怎么表演甚至于得罪了中国。在今年的话呢，就是说他们建交。中国跟欧盟建交50周年的纪念，这其实应该值得庆祝的日子。而且请大家不要忘了，前不久还中欧这个签订了中欧投资协定，是经过了7年的这种协商以后的结果。现在说翻脸就翻脸，像这个冯德莱恩的话呢那么他自己的话呢，一方面要去中国，另外一方面的话呢，就是讲出很多话。那大家知不知道，冯德莱恩讲这些话，其实目的是什么？我必须坦白讲。欧洲本身来讲的话呢，就是在这种夹缝中生存，所以它不会让中国感到高兴，想要讨好美国的结果又不会有任何实质的效果。好，来问将军。我觉得美国川普真的是大家在看他在那边自己闹笑话那试问一下，我们看他从关税，从他就任开始讲，4月2号宣布对等关税，后来又自己唾面自干，自己说，我再给大家90天时间，现在90天是时间然后改成8月1号，8月1号剩下10天呢。我问有哪个国家理他？好像大家都不再理他了。这时候贝森特开始出来自己找台阶，想要找个台阶下了因为到现在为止，好像除了英国之外，包括欧盟、包括中国、包括日本、包括韩国，那除了我们台湾我们台湾不讲是不敢讲了。那其他没有人理他，那贝森特现在也急了大家都不理我，那我这个脸往哪放所以他开始找台阶下。我念一段贝森特现在讲的话贝森特说，这个川普并不急于在期限之内达成协议，这很明显就是说我们不一定在8月1号就一定要达成协议紧接着你可以听他讲下去，真正重视的是协议的品质。然后他最后结论是8月1号以后我们会持续谈判。你说现在是不是已经开始在这个打预防针，为自己找一个退路才开始讲话？你再看这之后，你再看他讲的这句话，我们这边上面写的这个中国需要进行大量再平衡，中国制造商品占全球输出的30%这是他讲的。但是下句很重要，就这个数字并没有因为美国的关税而减少，表示说它出口还是30%嘛，没有减少。所以说，大量的商品将涌向欧洲、加拿大和澳洲。所以中国他贝森特自己讲的，你关税战对中国来讲没有影响。那我们再看他说是这个对欧洲来讲，不是对欧洲，对俄罗斯来讲的话，要征100%的关税。如果他不进谈判桌的话，那我第一个就是你是不是给这个俄罗斯有50天的时间，他可以继续打？我跟你讲，50天之后，欧洲那边就进入雨季了。下一季攻势大概也就在打50天，就是让你这50天让你这个普京好好的去打这个俄乌战争。那第二个，就算你征100%关税，受伤的是自己。当然，你可以说是，其实中国的能源已经分散到各地，包括我们知道他早就注意到，包括它的绿能、太阳能、风电甚至于昨天我们还在讨论水电发电。那你如果说大家都不跟俄罗斯买油，我跟你讲，大家跑去跟中东买油，会不会提升中东油价？提升中东油价，受害是美国自己。你之后你就是你的通货膨胀会继续更严重。所以我觉得很多事情是牵一发而动全身了。那世界上面整个全球的经贸绝对不是你川普想象中这么单纯，你一句话这个就可以做所有的结论。所以我认为这次来讲的话，目前已经听得出来，贝森特已经在替自己找台阶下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王仲马回来。他已经在讲台阶。好
西呢就是不甩川普，让川普这一次真的是很没面子啊。那看一下为什么这么有底气？那当然是因为巴西啊本身依赖美国的程度也没那么高，所以呢，现在你看大陆还扩大了进口巴西的大豆哦。6月份从巴西进口到大陆的大豆是高达了10062万吨哦，年增9%，占了当月进口总量的80%。所以呢，这个其实本来有一些是要跟美国买的，现在我不跟你美国买哦，我直接中国大陆我跟巴西买哦，我们两个一起合作，一起这个美国把你排除在外头。那巴西甚至呢还在中国大陆设置了税务顾问办公室哦，强化就是协助呢在华经商的巴西企业，凸显巴西面对到美国总统川普这种关税威胁之下，就寻求跟中国来加强经贸联系的决心。那我们看到了美国的外交政策杂志也讲，巴西对华出口其实是美国的2倍多所以为什么他要跟你川普屈服呢？这个数字摆在面前嘛，巴西对于美国出口额仅占国内 GDP 的2%，而巴西对于中国的出口则是美国的2倍之多在这种情况之下，美国经济学家克鲁曼也指出，巴西的民主机制几乎没有任何合理的动机必须要趋于川普你这样的个人意愿华盛顿邮报也是说了，这个川普对于巴西的霸凌适得其反，甚至呢看到了这个鲁拉的强硬态度还回呛这个川普说我要反制裁你啊。现在咖啡豆不是要应声大涨吗？还甚至提高了鲁拉在国内的支持度有一些过去在批评鲁拉的一些商界精英现在都给他这个按赞叫好反倒是这个川普好像没有落到什么好处，鲁拉声势倒是大涨了。另外看到了这个黄仁勋现在好像也是这个声势大涨据说在这个美国媒体眼中他还取代了库克，过去呢他是川普耳边的叫做科技界的总统耳语者现在变成了黄仁勋，因为这次黄仁勋来到这个中国大陆参加练博会之前还跟川普先去摇一摇耳朵那目前黄仁勋也带领着辉达市值突破了4兆美元大关，那他也以这个独特的政治手腕影响了白宫的政策方向比方说像是这个解禁 H20 的销售禁令，那黄仁勋也被华府形容为新一代的川普耳语者所以库克的这个角色好像被取代啦。现在科技界来说的话，跟川普走得最近的也不是马斯克啦，早就已经排除在外啦，也不是库克啦。那现在看起来这个过去黄仁勋反倒是在川普就职的时候他是没有出席的那一位倒是现在已经到了 C 位去了，所以这个转变挺大的那黄仁勋这一次去到了北京，也被形容他好像其实今年以来已经是3次访问中国大陆了嘛，然后还不断的在展现他的那个亲和力，一下子穿这个东北的大花袍这一次又穿唐装所以好像要凸显说他在中国大陆这个摇滚明星的地位就是其实台湾之前他不也是这个样子吗？台湾他会展现那个亲和力的那一面嘛，那他就讲到了全球的供应链是不可能脱钩的中美要找到这个竞合并存的模式，辉达跟华为是对手不是敌人，而且他也定调了，他就说接下来要跟小米共同来开发 AI 自动驾驶这些软件也跟这个雷军见了面，所以他就是要展现出这个跟中国大陆企业是友好的关系，而不是这种好像敌人间的关系。再来我们看到了中国大陆的科技业华为事隔多年又重新站回了中国大陆智慧型手机市场的占有率榜首就在之前2018年被川普一阵乱棒这个影响之下说这个 Android 也不能用，然后晶片也不给你重重的限制之下，真的是重创了华为。但是华为现在还是重新站回了这个宝座，代表你川普没有打到位嘛，你这些打到最后只是让人家更强而已所以我们看到根据 IDC 的数据，华为今年 Q2 其实已经到达市占率18%，另外还有这个 vivo 跟 OPPO 呢，他们的这个市占率也应声下滑，因为很多人就开始就是回去买华为，支持华为那你看看这个整个比例来说的话，华为的确是居冠的，而且呢它的麒麟9010S 的晶片呢也是定位在这个学生市场。有些人觉得说华为手机好像很贵，它现在也是这个多样化的，所以学生市场的话可能就相对来说定价会再更亲民一些。美国媒体也提到了，就
说现在中国大陆在人工智慧AI 领域的话，其实中国大陆正在把国家资源用在整个 AI 的技术堆叠上面，从晶片、资料中心乃至于能源这个是全部的力量一起来拼这个 AI 啊。那 OpenAI 还警告说，大家要注意中国大陆的挑战，因为 DeepSeek 这样子来自中国大陆的 AI 公司可能会阻止美国的竞争对手进入到全球市场。那这个 AI 的领域就是这样子啊，谁先拿到了这个独占性，谁先占有更大的市场，谁就可以来制定标准所以现在美国相当紧张啊。我们先来问一下赖老师怎么看？川普欺负巴西欺负到过头了，明明赚了巴西人的钱，还要对巴西课关税。那巴西人怎么忍耐？然后不但要对巴西课10%的关税，再加40%去干涉巴西的司法。波索纳罗大家都看得很明白，他当初就是选输以后跑到美国去要发动政变嘛，这个都是检察官已经起诉，而且都有证据了。而川普却用40%的关税去干涉巴西的司法，说叫他把他放走。这个都不对的事情，所以巴西的反弹尤其是鲁拉的反弹有正当性、有合理性，他得到广大巴西人的支持。我们看到他的声望也在往上冲，过去反对的这些企业家都回过头来支持鲁拉，而很明显的，美国的汉堡肉已经在涨价了，因为它的汉堡肉有很大的来源是从巴西来的，然后美国的咖啡豆也在涨价了。因为它有很大，尤其是星巴克有很大的一部分是从巴西来的。现在巴西把这些转到中国大陆，因为本来你美国的高关税，中国会转单，别人也会转到中国来，所以本来反而是自由贸易区的国家里面经济越做越好嘛。像中国去年中国的这半年中国的经济出口正成长，进口也正成长，就双正但出口更旺盛。可是进口也成长这代表什么？代表被美国关税影响的国家也把货物往中国这边卖，我卖给你，你卖给我，大家的生意做得更好。反正美国相对来讲，大家估计下半年美国的经济可能就会出现问题了。好，我觉得目前来讲，在全世界这些非常顶级的企业家，能够同时受到台湾、大陆、美国欢迎的，黄仁勋是唯一的。独一无二的。你想想看，祖克伯他跟大陆人多恨他，多讨厌他，用出卖中国的方法、造伪证的方法，跑到美国的国会这个去做伪证。然后我们看到这个能够让台湾人那么喜欢的黄仁勋，为什么？因为他知道台湾人很重视小吃，所以他到台湾来一定要去吃小吃，这个就很亲民了。他知道大陆很在乎你是黄种人，你是中国人。你讲不讲中文？即使他从小就到美国去了，严格上来讲，他的母语英文可能比中文还要更强大的母语了。然后，但是黄仁勋还努力的讲那些比较别扭的这个中文，但是他的诚意到了嘛？我们也看到他在美国也是受欢迎，为什么？因为他的身上里面有了这个儒家文化的这种气韵、这种气质。也就是说，不会像美国的那些成功的人，就那么嚣张，然后在那边拈花惹草。他没有嘛，他洁身自爱。我觉得这样的一些中西文化合在一起，他反而很受欢迎。那这个是在美国也好，或是其他的地方，这种杰出的企业家中，尤其是美国的杰出企业家中，能够同时受3地的喜欢的，那他可能是唯一的。好，来问苑老师。我觉得这个川普的搞巴西实在是有点太过分了哈。我讲有几件事情因为首先大家要知道，波索纳罗他也曾经被选为总统嘛，所以巴西是一个分裂的状况。在南美洲的国家他们基本上都认为上帝离得太远，离美国太近。南美洲国家对美国的话呢，就是好像长期来讲的话呢，是有一种依附的关系。但是我觉得川普这次玩得过火就干涉司法是一个非常让他们不高兴的事情。然后一个贸易逆差的国家要征收50%的关税，完全就没有考虑到他们的处境。然后第3点的话呢，就是有关关税的问题，谈都不谈就给了封信然后呢就是要求50%这个事情的话呢，所以说这个巴西的话呢，同仇敌忾那个鲁拉的这个态度上的话呢，我觉得也就是刚好而已。
因为鲁拉出身韩维啊。我后来才了解到，为什么有一次鲁拉讲话的时候就哭起来了。就是巴西这么大的、这么富裕的一个环境啊，那个巴西是全世界第6大国啊，那居然的话呢，有人吃不饱饭啊，那就跟这个美国的本身控制他们的粮食有直接的关系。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呢，我觉得对于鲁拉的操作上来讲的话，其实是有一点欺负人了。那大家知道吗？大家要了解一件事情啊，只要你觉得国家的元首或是这个国家被欺负的时候呢，人民最容易团结的啊，这个谁都知道。一凭讲这个道理就可以了解到啊，这个跟你讲其他都没有特别问题。黄仁勋的事情的话呢，我必须要说一句心里的话啊，黄仁勋呢，不管怎么讲呢，首先是个商人啊，再者呢是个美国人。那还有一个呢，是一个灵活的美国商人啊。那他的美国人本身呢，黄仁勋的这个 NVIDIA 的科技就没有话讲啊。他那卢特尼克讲到说是卖了，好不容易经过美国这样的协商，黄仁勋做了很大的努力啊，他的库存的非常多，现在卖了 H20的芯片到中国，这最主要的原因，卢特尼克讲说这是第4级的。大家要了解啊，如果你讲到华为的进步追赶上的过程当中是如此的接近的话呢，大陆4级，大陆不会去买美国的4级的芯片，要买的话呢，主要是因为养的那个黄仁勋的生态，那个 CUDA 的生态，做 AI 的那个生态，大家要了解一件事情，我们自己就有这种感觉。原来的时候，我们以前啊，我在留学的时候用了 IBM Compatible 啊的那个时候用了 IBM Microsoft 的那个软体的时候，基本上啊都没有花什么钱，但是那个生态上来讲，然后伴随着这个 Microsoft 的升级的话呢，每一次到现在的话呢，查得非常紧。现在我们至少我们办公室里的每个人软体都是合法的啊。那我觉得黄仁勋呢，他基本上的商业策略，这无可厚非啊，但是也是这种情况。所以说这个美国商人，你不管喜不喜欢他，他是来做生意的了。好，将军，这黄仁勋他当然离不开中国，他自己亲口讲的，对不对？晶片可以不在这个中国生产，但是中国不能没有中国的市场。我们随便数一数嘛，你看他一片晶片是几万块钱美金 ，GPU 啊是不便宜的，很贵。所以那时候 H20不让他卖的时候，他生产了这个50亿美金的这种晶片，压在库房里面不能卖，你看他压力多大？那谁买得起他那种晶片呢？我跟你讲，就中国啊，我随便举个例子，譬如说是小米，好，这次程序他特别找小米、雷军他的公司需不需要？需要，对不对？腾讯、阿里巴巴、TikTok 等等，几乎都是会用得到这种高阶的 GPU 晶片，几乎都是中国的产业啊，所以他非卖到中国去不可，所以难怪他会穿个唐装啊，去我们讲说把诺哈，就是拉拢感情啊。但是我也很压抑哈，这个 AI 产业，美国真的慢慢会追不上华人。我讲的整个华人，我们看一下嘛。今天这个制造晶片的生产是谁？台积电嘛，其实工程师都是我们台湾这边的华人，对不对？从开始创办人张忠谋几个董事长，对不对？现在魏哲家，这个之前刘德音不都是华人吗？然后来讲的话，设计晶片的不都是华人吗？包括我们现在讲的黄仁勋、苏之峰都是 AMD 的这个美国晶片设计的公司，然后会将这些晶片运用到产能生产的，不也就是华人吗？我们不要讲别的 ，DeepSeek 的梁文峰也是华人呐。那现在来讲啊，后续更热闹哈。我们看到中国现在来讲，在 AI 确实是美国自己都承认，它虽然说后发，但是它先至。美国先有 AI 的这种产能，但是后面来讲，中国是急起直追，而且已经渐渐要驱赶上。从一个东西你就看出来，从机器人，未来一定是机器人的产业哈，无人机的产业，现在谁最强？就是中国最强嘛，那不都是 AI 吗？机器人现在谁最强？我们随便讲，比如说是宇树哈这几家公司，那很多华人公司啊，他们都需要这种高阶晶片，也都是未来 AI 的产业。所以我觉得基于以上哈，这个未来中国在 AI 不管是设计、生产或慢慢可以赶上。当然，黄仁勋我特别要讲，他当然很着急啊。他自己本身是企业家，他是这一行的顶尖者，他看得出来后面是谁在追赶他，所以他特别讲说，他跟华为是合作竞争的关系，而不是对手。他特别讲这句话，因为未来他势必要跟中国的这些所谓新兴的科技 AI 产业是一种合作的态度，大家共创双赢。那如果说大家走向竞争的，那就是不是你死就是我活嘛。那黄仁勋应该也看出来，在这方面来讲，不管是市场哈，我需要的市场，或者是说我设计我的工程师，我的各方面来讲的话，可能中国在这方面，黄仁勋已经看出来，中国渐渐会在赶上。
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翟轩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退役少将厉正杰。翟轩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马上关注一下哦，因为现在台美的关税啊，在726之前，这可是民进党最不想要台湾的话题哦。但是呢，现在有一些消息指称，比方说像是赵大哥哦，他就讲说这个好像听说是32啊。就是这个台湾现在已经让利不少啦，不解政府为什么迟迟不公布谈判的内容。民进党是想要利用这个罢免同票当缓冲吗？如果32%属实，怎么能够隐瞒大家呢？我们来听听看。我觉得民进党就想拖过7月26号，拖过7月26号。我得到消息是就是32%，绝对不会太少。他们想要10%，绝对不可能的。听到这32%的消息，民进党哎呀天崩地裂啊！这可是会影响到他们这个大罢免的所以呢，你看这个 AIT 发言人就出来讲说，谈判还在进行当中，相关进度建议以参考美国和台湾官方消息为主哦。那赵大哥他就回击啦，就说那为什么不敢说几趴呢？这个政院竟然敢出来讲说不可取，那不敢讲说到底实际上数字是多少吗？来看一下行政院讲法，他说美国谈判本周会有新一轮的磋商啊，谣言无论是基于个人、商业或是政治上动机，都是不负责任、不可取的。那赵大哥又回击了，就说那如果你觉得32%是错的，那你就告诉大家到底是多少嘛？你可以拿出一个真实的数据出来讲哦。但是呢，这个吴思瑶这一番话透露出来，其实为什么民进党这么紧张？就是呢，哎呀，这个是唱衰台湾呐，大罢免前呐，扰乱视听啊，扰乱什么视听？有可能就会不支持你民进党了，发现你们这个台美关系坚若磐石是一场空啊，一个字空啊！结果呢，这个根本都谈不到好的这个数字，而且我们都已经跪都跪了，然后舔都舔了，然后该让都让了，结果还是32%。那你们赶快来以正视听一下，告诉我们真实数字是多少嘛？再来看到了这个美国的财长有一番说法，贝森特怎么讲？他说呢，如果各国在宽限期前无法拿出更好的方案，就会回到4月2号的高点。那我们有没有拿出更好的方案呢？我们是不是就是他所说的会回到4月2号的高点？哎呀，那一回去我们不就是32%吗？那美国的网站也是这个有爆出来说，台湾是收32%的关税哦。你看日本是24%，南韩25%，台湾32%。这 PTT 网友在美国贸易代表署USTR 的网站找到了一份文件，上面就是这么样的标示着。这当然可能是来自于这个4月2号留下来的数据哦。那现在目前日本已经是25%了，所以到底我们台湾能不能谈到更好的？那你这个政府也说说话呀。那在脆上面也有人说，AIT 透露消息哦，就是大概呢，就是如果我们罢免掉一个国民党的立委，关税就可以减1%。嘿，这个 AIT 还可以看国民党立委来减几%吗？这是不是为着要大罢免已经不择手段了，甚至还要把这个鬼话都要这样子乱扯、瞎扯起来哦？那你看老柯的讲法，他说发动大罢免是跟川普合作，要消灭共产主义。好像如出一辙哦，就是他们都是这样子，要把这个关税的事情再搅和到跟大罢免搞在一起，所以他们心中什么事情都比不上大罢免，就连关税都要摆到一边去。其实对他们来讲也不是最重要的事情，只要不影响大罢免就行嘛。那还有更大的危机在后头哦。看到联合报的这个写法说，赖清德正在快速的丑角化。明明呢，他居于这个双少数，却一心想要完全执政，加上他是从台南崛起的政治人物，过去受到的监督强度并不高哦。不论是在政治手腕或是应对媒体舆论，都显得心有余而力不足。此时此刻又发动了对抗性极高的大罢免哦，恐怕也很难逃将来被丑角化的命运呐。因为看看他这10讲哦。的确是有丑角化的痕迹。从第一讲什么猛犸人啊，第2讲杂植人，第3讲这个表决，大家不见得要听这个多数人，还有这个万元人，就是大家不见得要万元，救灾不见得要靠国军，屋顶自己爬，郭国文手机有讯号，这一些话离谱中的离谱啊，让大家现在对于这个大罢免真的是非常的反感啊，就连中间选民都跳出来，就是面对到这些罢团的时候，都已经受不了，说你们在
扰乱国家，甚至还有过去一开始原本是觉得说，支持这个民进党大罢免的人，后来纷纷的这个都觉醒了，所以这样子的逆风不就是你们自己造成的吗？那我们看一下联合报社论也讲到了，这个日本选民教训自民党，由于安倍派接二连三的发生政治现金还有小金库的丑闻，日本选民在1年之内接连让自民党在参众两院都沦为少数党，可谓成也选民，败也选民。这个赖清德能不警惕吗？再来看到了李在明借着尹锡悦戒严令，所以呢，他现在选上了这个韩国总统。那这个选举结果呢，也是说明对于共同民主党的认可，更像是对于尹锡悦和国民力量党糟糕表现的控诉啊。民进党是不是也要走上这个日韩的这个同样的状况呢？步上同样的历史呢？我们先来请教一下赖老师。我们希望如此我们真的是很希望，因为我们看到日本人有反思能力，因为他看到安倍晋三的3支箭，然后一路下来，日本的经济到现在越来越糟，然后贪污腐败的情况很严重，还有很多的这个政治现金很多的这种不堪入目的这种现象，所以日本人他们觉得他们的执政党很糟，然后他们有反思，他们在众议院去年的时候就先教训这个日本的执政党的，然后看起来日本的执政党还是不改进，连一个米都控制不好，连一个米都处理不好。今年的参议院的选举再一次的教训自民党，这个叫做什么？有反思能力。韩国人也有反思能力，韩国人看到尹锡悦倒行逆施，从上台以来，然后让韩国的经济越来越糟，太太涉及到这个假学历案，对然后现在博士也被撤销了，硕士也被撤销了，然后也在那边收贿赂，拿名牌包，然后操作股票，贪污腐败，然后还要搞戒严然后想搞政变，而且他搞戒严的时候，第一时间就是民进党在立法院里面就贴出那个网站呼应支持。那这样的一个情形下，韩国人有反思的能力，他们不要尹锡悦，他们非但不要尹锡悦，尹锡悦现在要开始准备被起诉了，他们连尹锡悦的政党都不要，所以国民力量党大败，我们看到自民党大胜。我们渴望我们台湾人也有这个反思能力，渴望、期待、希望，拜托我们的台湾的好朋友们要有这个反思能力。为什么？昨天我又去到垃圾，因为我们家垃圾是我的工作脏活苦活都是男生的工作。好，真的吗？去到垃圾的时候，那洪威是我们那个选区的这个立法委员，他的很多的支持者就跟着垃圾车，结果我们有看到这个那个主张大罢免的要挑衅，动作很不堪，而且态度很粗暴。那我们都知道，这个竞选团队他们基本上来讲，他们是很有专业的。结果我们社区里面的很多的朋友们看不下去了，很多大妈就是阿爸桑，他们看不下去了，他们就去指责他，说你们怎么可以这样？然后他们恼羞成怒，竟然开始人身攻击，讲三字经，然后那个怒吼声，我在一个街角的转头很远都听到。我要讲这是什么意思？这个就代表什么？台湾的社会被撕裂了，矛盾越来越激化，然后推动大罢免的，他们发现他们舆论风向对他们很不利，因为台湾的普遍的民众都讨厌这个大罢免，都认为劳民伤财无聊，现在的经济不好，应该要好好的努力工作，然后政府应该有所作为，怎么会输不起呢？而且我们大部分的台湾人是我们都输得起，我们输了我们就会认输，我们再努力吧。但是输了就翻桌，大家没办法接受。输不起的人就是不入流的人，所以我们看到很多的我们看到的街坊的这些妈妈们，她们其实是气不过了，就说你们怎么可以这样？你们民进党的怎么会一直要这样搞？其实实在是让我们很厌烦。那这个代表什么？我已经看到好多这种场面出现了。这代表台湾的社会的矛盾越来越激化。这一次的搞的大罢免，真的害台湾害得一塌糊涂。我们也希望我们广大的台湾的朋友们，
不要再被这些人骗了。川普什么时候会在乎台湾的大罢免？对，川普什么时候会在乎？他只在乎台积电，跟在乎台湾的外汇存底很高。好，我们来请教苑老师。我觉得真的是要大家稍微注意一下哈，这个大罢免的话呢，就是这个是世界上唯一的，因为我们在投票都是选举，现在投票还要罢免啊，真的是搞来搞去啊。那所以这个台湾本身是创造世界纪录啊。不过我觉得这里头最奇怪的，就是我记得以往啊，我因为看李敖的表示的时候，李敖说过一次啊，就是国民政府的时候，基本上还怕美国干预啊，所以没有给他判死刑啊。那我觉得大罢免搞到现在的话，美国都没有说话，然后柯建铭居然说是跟川普合作的。我觉得这个话比赵少康讲的话要严重的多。赵少康讲的说，你为什么不敢公布，是不是很高啊？这个是个合理的推断。那柯建铭讲的是一个莫名其妙的指控啊，对不对？你基本上是跟川普合作，你什么时候你何德何能？你怎么可以讲跟川普合作搞这种奇怪的事情？AIT 的发言人应该要站出来给我们一个交代啊！我要跟大家强调一下，这个大罢免的话呢，构成社会的分裂啊！刚刚这个赖老师讲的，哇，我看到很多这种报道，没想到你丢垃圾就碰到这种用三字经大骂。对，经济上的停滞啊，为了要表现出来我们的经济上的停滞，拖到现在的要拖过7月26号，我越来越相信这是真的。政治上真的是开倒车啊！我要告诉大家强调一下，为什么我们这么多的知识分子，学政治哲学的、学政治制度的知识分子都没有站出来讲话啊？为什么？我觉得真的是不懂啊！为什么你会觉得说那个选举的话呢？就是刚刚我都不愿意讲这句话，选举的话呢，愿赌服输，这个感觉上就是基本上的话呢，这个，哎呀，这个赖清德讲说这是要表决多数人啊，这个讲这句话的话，基本上就违背了民主的精神了。那本身开口，你们本身那个党叫民主进步党。你根本就是民主退步党嘛！你基本上连这种最起码的选举，赖清德本身的选举就是说那个人民的委托。那我们原来宪法就是一个内阁制嘛，所以立法委员的力量比较强，是可以理解的嘛。你总统的力量不能够发挥的话，你就搞一个大罢免，而且你就下来赞成。所以我真的会觉得说是，我其实也很诚挚的呼吁大家要了解。台湾的前途，如果社会分裂，如果经济停滞，如果政治倒退的话呢，大家可以心里非常清楚的明白，我们现在在一个什么样的处境下，面对了美国，面对了大陆，面对了世界上各种纷乱的情况，其实大家心里要拿出一个良知啊，要想到说是大家都是强调爱台湾。我记得这个口号2-3年前的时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口号。那如果你到了今天的话呢，你所做的事情对台湾没有任何的好处，然后你还说爱台湾，所以我说觉得说你青鸟部队你该去救灾你不救灾，你搞大罢免啊，结果青鸟居然回答说啊，搞大罢免就是救灾啊，那我实在是搞不懂。好，来问将军。赵少康赵大哥说关税有可能是32%，当然民进党政府立刻出来否认，连 AIT 都出来帮他讲话。然后讲的理由说现在还在谈判之中，但是今天的股市立刻就下跌了这个352点，跌幅达1.51%这么多。那股市已经证明了嘛，股市到底是相信赵少康大哥所讲的话，还是相信政府所讲的话？我觉得股市已经给出了答案，但是我们不敢讲说到最后结果是几%，我们现在不敢讲，因为川普也没公布。也没那个，可是我们不得不怀疑，从今天的股市表现，我们不得不怀疑，说是赵少康讲32%，确实是有所本的。你知道，股市代表大多数人的想法哈，大家这事关到每个人口袋，那是这个投资股市人，从这个企业界的人士到金融界的人士，到一般升斗小民，那已经证明给你听了，就是我们宁可相信赵少康赵大哥讲的关税会是32%，因为这32%下去很严重。大家有评估过，如果说关税只有10%的话，大家还可以接受；如果到20%的话，那企业界会受到损失会严重。如果超过30%的话，我想企业界就会倒一片，可能很多企业就会关门，那会造成台湾的失业，甚至于很多的企业会移到国外去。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股市已经给我们一个很明确的答案。那这次大罢免其实我这2天也听到有一些的朋友，其实他们
那我不要说他是中间选民了，但是你可以说他们对政治无感的人从来不去投票。那这次来讲的话，就那天他们主动来跟我讲说要投票，我蛮讶异的。我说你怎么会突然想要投票？我说你之前都是比较对政治无感的人，而且这次是罢免，跟以前选举是完全两回事。他说民进党太嚣张了。这些青鸟太嚣张了，我想，他讲话有道理。你看看最近这些青鸟，我们电视上看到这些表现，就只要跟他意见不合的，他马上就是用谩骂的口气，甚至于用羞辱的口气来对付人家。包括你在89，对不对？你要叫人家说，哎，你把反共成绩单拿出来，89，来，你来跟我讲这句话，我把我反共成绩单拿来，你要不要来跟我比，对不对？我们反共的成绩单。那你动不动就辱骂人家，然后只要说跟你意见不合，你就骂人家是这个中共同路人，要不要就骂人家说是共产党，用这种言语来骂人家。其实我跟你讲，很多人受不了。其实我们都是在认同我们中华民国的，没有人会去认同共产党。但是你今天你用这种辱骂的口气，所有人都受不了。再加上这段时间，我特别要认为这个对大罢免来讲的话，赖英德你为什么讲了4讲以后你就不再讲？后面那几讲是我们节目加上去的啦，什么这个自己爬屋顶啦，郭国文有手机啦，有信号了等等，是我们讲。但讲了4讲以后，他讲不下去，就很明显代表说是这4讲讲完以后，民进党一定会做民意调查嘛，发现这4讲讲完以后，事实上反而引起民众更深的反感。由于最近这几个案子，像昨天的凯凯案大家你今天你在造谣都没有用，因为这个立法院里面表决的过程我们都看到了，民进党就是投反对票嘛，对不对？那对于妈妈心里头，我们看到那个凯凯这种好一个年轻无辜，不是年轻了，根本就是弱小的这种生命，居然可以被凌虐致死，激起全民的激起全世界人类普世价值的共愤。那你说这些人难道不应该让他给他最严厉的处分来遏制以后像这种事情发生吗？所谓虐童，其实在台湾不是只有凯凯真，之前也发生过好几起，尤其是现在一个弱小的生命就需要依靠，那有些是被同居的男人这个殴打致死或者凌虐致死，已经屡见不鲜，不是一起案件，已经好几起这种案件。其实这只是人类基本上面良知良人的要求，结果我们很讶异，民进党居然投这个反对票那这个事情我觉得对这次罢免也增加更不利的预算。另外来讲的话，我们其实不要把老百姓当作傻瓜，认为他们不会判断，都完全听信你的谎言。从这次来讲，我认为很多民众反而所谓物极必反，你谎话讲多了。当有一天被揭穿的时候，当民众认清说原来你讲这些是谎言，那之前你所讲的事情，大家都认为是谎言，不管是普发1万块，你编的理由，或者是台电等等这些事情，大家慢慢现在都已经觉醒了。所以我觉得这次来讲的话大家一定要这个很认真的出来投票投下不同意罢免的票，已经不只是单纯的去选贤与能，而是要这个让公理正义这个普植在每一个我们台湾人民的心目之中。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